家特别多，因为大家都觉得你很帅。以往敢说这句话，今天不敢了。为什么？因为在后台被人打击得很厉害。我们三个人合影，你知道吗？我跟所有的嘉宾合影的时候，我就这样的，跟他们俩我是这样的。我要垫脚尖啊！我跟你讲，在我心目中啊，妈妈都很幸福，对吧？对，做他们俩的妈妈更幸福。有什么？能把一对这个儿子生得那么帅，那么高大，对，多有自豪感！走在前面，他们跟在后面。他这俩儿子不在家待着，全是姐妹。第一次听说，越说越好奇，而且这俩是兄弟俩，我们就要再演一只兄弟俩很多，我们要不要让大家来猜猜？我们看看一下。今天呢，在我们的联想乐派里面呢，我们出了一些照片。好，我们来看一看啊，照片，看看，先从这边看吧，好不好？姜文、姜武，不行，姜武刚来过超级访问，对对对，应该不是这一对啊。孙淳、孙周来过我们节目，已经来过了，对对 对, 对啊。杨志刚、郭靖宇来过了，宣传铁梨花的时候来过。我们好厉害，基本都做过了，没啦。不可能，那我们的嘉宾，哎，对，胡兵、胡东，胡兵、胡东会是他们吗？按照我们刚才的推测，说他们的妈妈很幸福，因为这一对太帅了，长得、嗯，所以今天我们的嘉宾就是胡东、胡兵，有请两位。大家感受到了化学反应了吗？来尖叫！你这样，我刚跟你说，我跟他们合影是这样的，你知道吗？我是这样的。你来一下。哎，我好想跟他们俩合影的，因为很少有嘉宾让我感觉这么娇小哎。大家好，我是胡兵。大家好，我是胡东。胡兵，我知道现在马上要上映的一部电视剧，当你们俩都来出演，要不要给大家推荐一下？我们正好可以去看。对，《空姐日记》我估计年底可能马上要上了。他是机长，我是副机长。哇！来，今天让我们用掌声来欢迎胡东、胡兵一起来做客超级访问。一个是哥哥，一个是弟弟，一个沉稳内敛，一个率真不羁，一个是冷峻英雄，一个是柔情王子。他们都当过水上运动员，他们都是超级男模，他们都有一副好嗓子，他们也是娱乐圈炙手可热的影视演员，他们就是年近不惑依然紧紧相依的亲兄热弟胡东、胡兵。超级访问召开颁奖大会，胡东、胡兵前来领奖。今天超级访问特别为两位做了一场颁奖盛典。不，你说的感觉是奥斯卡是没那么严重的。你听的音乐，我本来不想说那么严重的。又是什么奖项让兄弟反目，彼此揭发对方？那你也没必要，你给我买床单，你还告诉我128块钱让我报销吧。我是亲兄弟林三藏在面上，比如说这件衣服他特喜欢嘛，他每天拎出来就告诉我这件衣服太难看，他也不装的，不感觉是他想要这件衣服。有一天他就这衣服他就穿着了，穿着我也忘了我自己买过这件衣服。哟，有哥哥，这件衣服挺好看的。然后结果他的朋友告诉我，傻子，这就是你的。拍戏过程危险重重，二人谁才是真正的拼命三郎？刀没有刀尖没有扎在眼睫毛上。导演要的就是这个，一遍两遍三遍，就是盯着他不动，刀过来。我一共拍了4个月，但是在第15天的时候，我的那个右脚的跟腱拉断，从头都要跑到尾，并不是一瞬间的，它是带给我的时间可能4-5个月，就一直要坚持这么一个动作。所以说，像类似于这样的事情，我是经常发生的。兄弟对决盛演掰手腕大赛，到底谁才是最后赢家？5、4、3、2、1，开始！加油！加油！胡东、胡兵兄弟同做老板开餐馆，为何有人赔钱有人赚？赚的最多的是我们店里的服务员和我们的经理，我们几个老板都没有赚钱。我们不知道我们在干什么，每天还要做服务员。哎，你来了，哎，来吃这个啊，吃那个啊，这是。你们在餐厅里待着吗？对，只要我们去到上海，我们一定要去这么做。还有合影是吧？啊，还完了，我们大伙就坐下来了。哎，咱们最近好像有点疯了。好，哎，是哈。就这样子，就从早上一直到晚上，就不停的店里都是满啊，全是满的，不停的赚钱吗？赚钱。我的目标不是这一个点，我准备开20个。颁奖现场，小鬼当家，童言无忌让胡东尴尬不已。那我还想问一下，胡东叔叔，
又变叔叔了。没关系，到了胡同就叔叔，到了胡同就哥哥。关注本期超级榜单，关注新兄热弟胡东胡斌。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资料啊。说实话，两个人上次来做客，一个2003年，一个2004年，到现在一别就是8年了，对不对？8年前是合作过一部戏，对，叫《真情告别》。真情告别，对对对。这之后就再没有合作过。没有没有戏没有。这次是导演是找到一个，然后另外带上一个呢。找上他，然后呢让他把我找回来。你用什么来说动你弟弟的？这没有说什么，我就说我要演个戏，完了咱俩一块演一个，他就过来了。哦，然后没有他没有，他骗人。他怎么说的？他说可以给我就开那个就真的驾驶模拟机，超过24小时，其实后来只开了8小时。但是他是不离开地面的，对不对？他是腾，他这个机器会腾空嘛，就让你感觉就在天上。那我问一下，如果出现什么紧急状况，你真的去开飞机，你能开吗？我觉得如果有机长在的情况下，我做副机长应该是没问题。你看你哥哥那个林冲的那个扮相了吗？我看了。评价一下。这次演的我觉得那么认真，我没想到。你知道我做制片人的时候，他就是一个小大爷。现在他还告诉我，就是拍戏的时候不能晚了或者什么。我心想说，哟，这太阳从西边出来了，你懂我意思？他其实不是迟到，他是有个习惯。你比如说，你2点钟开工，像我们就是1点半做准备，所以说我们就不会晚嘛。他可能是从11点就开始做准备，然后做准备做完以后，说我那离开工时间还早，我先小歇一下。这一歇就歇过了。哎，我听着胡东好像不是在夸你。我真的我在夸他，演的真的太棒了。他8年前来就夸过他，怎么夸的？他拍戏就是在玩票。好像你当时来我们节目就这么说。胡东，你解释一下，你现在为什么进步了？年纪到了，觉得该有一点好的东西出来了。不是，他本来准备想说的话，被我这么一脚搅乱了。今天呢，我想这个兄弟俩坐在这儿啊。大家都很希望我们能访问到一些新的东西。你看，你看，我在电脑上显示，今天这期不是做成访问，两位在演艺圈辛辛苦苦打拼，而且做出了非常好的成绩。所以呢，为了表彰两位，今天超级访问特别为两位做了一场颁奖盛典。不，你说的感觉是奥斯卡是没那么严重。你听的音乐，我本来不想说那么严重的。我们透过表彰，其实是要刺激和激励你们，将来越做越好。第一个奖项提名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兄弟情深奖的候选理由：弟弟从来不当孔融，哥哥受伤后恩将仇报。哎，什么叫弟弟从来不当孔融呀，苏东？这个故事呢，在咱们两兄弟当中呢，演变成了这样，就是当父母在分给我们一个大苹果一个小苹果的时候呢，胡斌非常自觉地拿到了小苹果。啊，大家在刚开始听的时候就觉得这个小苹果是他拿的，弟弟应该做得非常的好。可是他会在将近30秒的时间把这个小苹果全部吃完。我的大苹果还没有放到嘴里的情况下，他已经吃完了，眼巴巴的看着哥哥，你的苹果好吃吗？哎，他吃的速度很快吗？不，你这是在夸我吗？不，你听着讲。完了，接下来我就看着，实在不好意思了。那给你吧。你小时候吃苹果速度有多快？那个小苹果嘛，就一口一个。所以你看我小苹果我吃完了以后，是你自己，我指的小苹果不是说这么小哈、啊，就是比方这个这么大，那个可能也就这么大。那我还是狼吞虎咽。他会选择一个相对小一点的。哎，咔嚓咔嚓吃完以后，马上就看到我的那个，这个里面好吃。从小到大，我吃东西不嚼，我到现在我都不嚼。你不嚼？我所有东西都咽进去的，因为小时候。我不吃东西太多了，所以有的时候大人非逼我吃的时候，我就不嚼就咽下去嘛，就跟牛一样的，牛就是。哎，你最离谱咽吃下去反刍。胡斌，胡斌，你最离谱咽过什么东西？蒸鸡蛋呗。鸡蛋啊，还有那种。鸡蛋也不嚼啊。基本上。我只看到过蛇吞鸡蛋，没有。他就嚼得非常的少，就5到8下之间就搞定了这个事情。你们这样的其实都是。笑谈胡斌，你想这孩子，咱往悲伤一点想，多可怜！孩子不爱吃，逼着孩子吃，孩子只能生吞鸡蛋。他吞了多少，他不愿意，他含着泪在吞啊。没有，但是我装的是挺开心的样子。你想，哎呀，还真来了，你还真痛苦了。跟你爸你惨。哎，父母啊，就在你们俩小时候，更疼爱谁多一点呢？
哥哥还是弟弟？因为小时候家里面都是给哥哥买完穿，剩了给我穿嘛。我现在都还记得，因为我就觉得说我不干了。有一次我们一起去买鞋，已经习惯了是给他挑鞋，然后我到了商场以后，我看他在给他挑鞋，我就知道这个场景是每天发生的嘛，我就把自己的鞋脱了，我也不出声，我就站在地上。然后人家就说呀，这小孩多可怜啊，把鞋子脱了站在地上了，你看。然后我也不说话，就说的人越来越多了。然后呢，就是，然后我妈就说，说你看你看这。然后呢，最后妈给我买了一双。你等会儿等会儿，你说你没有就站在就这样就站着吧，没有就这样。他是完全就在百货商场就搓腿坐在地下哭啊，他是上帝你知道吗？什么叫我就站在那儿看？他完全他美化自己，为什么不买一双我穿完？因为你的脚长得太快了，今天是30码，明天就是35码，后天就38码。凭什么你们老大穿新的，还来说我们老二不好？就是。所以那个一般都是哥哥买双新鞋，弟弟在商场地下搓腿儿。哎，比如说你们俩来北京租房了，租房怎么付钱？一块儿一开始。他先到了北京，完了我来了以后，我以为我能享受一些就是弟弟的地主，就是啊，那哥哥来了我怎么怎么地。其实那个问题是这样的，因为我小时候一直养成的习惯是他是我的银行，你知道吗？我们额头写的 ATM 是吧？不是老二，不是老大，不老二。对啊，就是你胳膊肘千万管。哎，然后呢，你说一直像跟他要 ATM 不是墙壁里拿钱。ATM 不好，墙壁里拿钱的。那今天他来我这住了，我不让他给我付全部房租，我就已经很客气了。我帮你承担一半，是这样的吧？那你也没必要，你给我买床单，你还告诉我128块钱让我报销吧？就是那才60块钱，那床单才60块。什么情况？你给人买的床单？对，他给我买的床单，哎，我想特好，你看，知道我喜欢什么颜色，蓝颜色的哈，就完了，随手就给他带了，哥哥128给钱。亲兄弟明算账，我是亲兄弟明算账，在面上，他不在面上。比如说这件衣服他特喜欢嘛，他每天拎出来就告诉我，弟，这衣服太难看，他也不装的，不感觉是他想要的衣服。然后呢，我穿了以后，他说你换一件，这个衣服实在是太难看。我第二天回来，这衣服还在，我刚开始有警觉，就觉得哎，这衣服还在。第三天衣服还在，然后过了久了我就忘了，你知道吗？有一天这衣服他就穿着了，穿着我也忘了我自己买过这件衣服。我说哟哥哥，这件衣服挺好看的。然后结果他的朋友告诉我，傻子，这是你的。所以永远他都用这种办法。所以后来呢，我就想说，我就面上面明明60块钱的东西，我说那180。其实我觉得这个挺好的，这不是一个钱的问题，这是一个双方的一个态度问题。我认为这样才可以长期的在一起。他就是这样。哎，但哥哥受伤后，恩将仇报什么事儿？就他一直一贯的作风，你知道吗？比如说，他喜欢爬墙，然后他就跳下来，然后他那个就脚插在那个竹子里面了，然后呢有这么大个口子，流很多血。然后回家以后，我妈就肯定是一顿臭骂，然后呢说你这个没用的东西，你先把脚弄成这样。然后呢他也不哭，他这个属于英雄那种，他就不哭了，特坚强那种。然后疼得不行，后来我又不会骑自行车，我就推着我妈自行车送他去医院。然后看完病以后，他直接就跟我说，弟弟你坐公车回去，我就出去玩了。然后他骑包着那个脚骑自行车就走了。然后呢我送他走了快有半小时的路，结果他自己就出去玩了。没听明白，不是去了。你到底怎么想的？啊，脚受那么重的伤，还出去玩？因为我怎么把他当成一个很乖的小男孩呢？我总觉得我出去玩什么也可以，他得回家。所以他们在路上走，你们都在墙上走，对吧？不是，他们全在墙上。我听了这么多，因为我们要颁奖，你们觉得这个奖应该是给胡东还是胡斌呢？不记得请来两位评审老师来决定，到底这个奖颁给哥哥还是弟弟？两位，有请两位起立。小童星胡心源代表作品电影《山楂树之恋》，电视剧《惊美天地》。小童星刘杰毅代表作品电视剧《婚姻大事》，不能没有娘。今天两位小童星要作为超级访问节目的小评审，以孩子的角度和标准来宣布本次分享大会的奖项获得者。而且要说出一下理由啊，就是兄弟情深奖。对，就是哥哥对弟弟好，还是弟弟对哥哥好？是弟弟对哥哥好，还是哥哥是对弟弟好？我俩人打起来了。好，两位老师商量的结果，请告诉我们。胡东。胡东是获奖还是不获奖？获奖。说一下理由。可能我觉得胡东哥哥他还是比较稍微有点让着弟弟。啊，谢谢。女生来说说你的理由。
胡兵师傅好吗？你觉得？我觉得他们俩都挺好，但是在这个方面，胡东哥哥表现得更好一点。你最接受不了弟弟的哪件事？他那个买鞋，他还坐地上哇哇大哭。胡兵那么大人，让人小孩来哭。反正我就觉得，这吃苹果的事一出来，小孩肯定就倒向胡东了。那没办法，我们有请两位把这个奖状颁给胡东，来有请。谢谢我们跟胡东拍张照片好吗？谢谢。胡斌你好尴尬，来胡斌你坐哪儿吧？你们坐哪儿？来，两位评审老师请站在左右。啊，胡斌啊，看了那么多节目，从来没想今天这么尴尬的。很尴尬，我刚才是站也不是坐也不是。胡东先生，兄弟情深重。我的，他们拿的奖多，我不稀奇这个。不，我看很稀奇，这个稀奇。这个奖，这我得表起来。不小心，他就一下子。拍戏过程危险重重，二人谁才是真正的拼命三郎？刀没有刀尖没有扎在眼睫毛上，导演要的就是这个，一遍两遍三遍，就是盯着他不动，刀过来。我一共拍了四个月，但是在第15天的时候，我的那个右脚的跟腱拉断。从头都要跑到尾的，并不是一瞬间的，它是带给我的时间可能4-5个月，就一直要坚持这么一个动作。所以说像类似于这样的事情我是经常发生的。兄弟对决盛典掰手腕大赛，到底谁才是最后赢家？5、4、3、2、1开始。争夺金山有道奖，胡兵想取代戴军主持超级访问。今天呢，我们同样有一位 CR 来证明，应该给他。我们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呢？太坏了吧！关我什么事？啊、你们两个省钱，我们两个我下岗，我们两个是别人省钱杀红眼了。他们两个杀价杀到我一点价值都没了。关注本期超级访问，关注亲兄热弟胡东胡兵。一个是哥哥，一个是弟弟，一个沉稳内敛，一个率真不羁，一个是冷峻英雄，一个是柔情王子。他们都当过水上运动员，他们都是超级男模，他们都有一副好嗓子，他们也是娱乐圈炙手可热的影视演员，他们就是年近不惑依然紧紧相依的亲兄热弟胡东胡兵。接下来我们要谈论的就是我们的第二个奖要给谁啊？这个奖叫什么呀？在拼命三郎奖。好像胡斌的表情有点志在必得的意思啊！因为这么些年，他先清清嗓子，马上要发言的感觉。我讲这么些年来，两兄弟在演艺圈的经历啊，一个比一个惊险，所以这个奖啊，不定落到谁手里。对，候选理由，胡东是拍新版《水浒传》的时候尖刀刺眼，很危险吧？胡斌拍摄非常24小时，险些毁容。那我们 PK 一下得了。其实是这样哈、啊，我认为只要做演员的，总会碰到这样的情况啊，这是一个都存在的问题。但是咱俩如果是非要比谁高谁低呢，我不太愿意让他。就是我觉得我那个挺险的，为什么呢？你想真刀，就拍戏的时候导演总共拍7条，拍了7遍，为什么？就因为这个刀没有刀尖，没有扎在眼睫毛上，一定要扎到眼睫毛。导演要的就是这个，你不能用电脑做吗？不要，要真刀的效果，电脑没有想象当中那么多的电脑来给你做这些画面。奸贼！一遍两遍三遍，当然我会有一个很本能的一个反应，就是在眼睛有东西过来一般都会躲会闪，不行，导演一定要挺着，就是盯着他不动，刀过来。当时在那个地方，我就自认为是林冲了，你知道吗？我就觉得不行，这事儿我必须得干。这个刀尖刺眼，但是至少没出什么事儿，对不对？没有。险些毁容是怎么回事？这个应该算是小事儿，对我来讲。我们有一段录像，今天呢，我们一起来再回顾一下。非常24小时玻璃划伤脸。因为我们计划里面是糖化玻璃，对。然后道具在准备玻璃的时候，可能忘了带了玻璃，所以说变成那天就。直接又在玻璃上面用那个金刚石划成方的口子，你真玻璃撞啊？真玻璃撞，所以变成那个玻璃碎了以后吧，它难免有那个碎渣子，当时就扎在我脸上。等一下，你撞之前你知道这是糖化玻璃还是真玻璃？我不知道这是什么玻璃，反正就当时
一转圈地下一滚，把那个玻璃啪一碎，然后就都砸在脸上了，然后当时脸上直接就疼，然后后来然后就开始出血，然后呢我就说别动别动别动，大家都别动，然后呢就用小镊子把玻璃从脸上一块一块夹出来，当时是脑门上四五个，鼻子上脸上全都有，然后就一块一块夹出来，然后后来最害怕的是晚上回家，我不是戏里面有一条围巾吗，晚上回家我把围巾拆下来的时候一抖，一块大玻璃啪掉出来，后来我围着那个围巾又演了一晚上的戏，万一不小心就扎了脖子，就是脖子上面就会，而且后面也都是打的戏。我觉得永远都有比这个更艰苦的事儿发生，像这个戏它就只是一些皮外的，它其实我痛苦并不是特别多，外面人担心，其实我没有那么痛苦，比如说像爱情男女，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我一共拍了四个月，但是在第十五天的时候我的那个右脚的跟腱拉断了，然后但是我在那个戏里面我演的是马拉松运动员，从头都要跑到尾的，但是后来就是这样子一瘸一拐，但是你看我里面跑的镜头全都是因为它跟腱是断了嘛，没办法，所以说它要愈合需要时间，但是我如果愈合完了这戏也甭拍了，所以说像类似于这样的事情我是经常发生，加油加油，志龙要不要紧啊，志龙我一定要跑下去，志龙觉得，其实后来就知道了很多胡斌的事儿，包括胡东也跟我说，他说我弟其实特别玩命。关于这个部分，谁最拼命呢？投票权是在我们的两位，两位商量一下，两位商量。评审老师，最后你们决定把这个奖给谁了？获奖人是，我觉得还是应该给胡斌哥哥。哎呀，因为呢，胡斌哥哥受伤了，胡东哥哥还没受伤。我也选择胡斌哥哥，因为他受的那个伤比较严重，胡东哥哥他就掉了几根睫毛。所以一次通过这个奖颁给，来我们有请颁奖颁给胡斌哥哥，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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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相信胡斌拿了很多的奖，从来没有拿过从小朋友手中接的奖啊，我们拍一张照片，关键人家小孩说你就掉了几根睫毛，其实我受过也很严重的伤，腰酸我跟胡东一起拍戏，我拿一花瓶砸他头上，血就啪就下来了。你们不是糖衣的花瓶吗？那花瓶准备的不够多，我的演技太差了。花了就拿真的。因为我觉得也其实也不是，其实说句良心话哈，好演了打算。我认为因为这奖我拿了，我有发言权。啊，对。其实现在这个环境里面对演员保护相对来说比过去要强很多很多，因为我跟胡斌一起拍过一个戏，当年我们真的不像现在演员签合约上面说没有工作十个小时或者八个小时，时间一到我就要走，没有，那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在那荒郊野岭也不可能带着东西去嘛，然后我到了那天正好是你那个戏的主角是他张庭和黄奕，然后呢就看到这个一块大石头后面有这个草垛，我就走过去，我想坐那晒晒太阳，刚要走过去的时候他们说哎等一下等一下，说黄奕在里面睡觉呢，感觉你们在忆苦思甜啊，我觉得也是，有没有新演员真的要学一学，还是要有这个吃苦的精神，对对对，我觉得就是这个拍戏有的时候吃点苦还是应该的。好，继续我们要来第三个奖了，一比一是吧，一比一，好，下面一个是这个奖觉得谁能拿到呢，魅力熟男奖，我觉得这种比较真的很难，你说两个人魅力都有，熟男都很熟，而且两个都是超级名模出身的，时尚形象大片，我们来做个对比，看谁这里的风采最吸引人。时尚大片看一下，好，这一组，我们让现场凭尖叫声来断定一下，好不好？左边是胡东，
你看，没系扣，看到了吧？对对对。来，胡斌。听起来好像后面稍微高一点啊。高好多。哎，我觉得这样的，咱们轻松一点吧。你们俩谁有劲儿？太有劲儿，现在。太有劲儿。我们来一个最俗的掰手腕，好不好？来。兄弟对决上演掰手腕大赛，到底谁才是最后赢家？五、四、三、二、一，开始！加油！加油！加油！胡东、胡斌兄弟同做老板开餐馆，为何有人赔钱有人赚？赚的最多的是我们店里的服务员和我们的经理，我们几个老板都没有赚钱。我们不知道我们在干什么，每天还要做服务员。哎，你来了，哎，来吃这个啊，吃那个啊，这啊，你们在餐厅里待着吗？对，只要我们去到上海，我们一定要去这么做。还要合影是吧？啊，还完了，我们大伙就坐下聊聊。哎，咱们最近好像有点疯了。好，哎，是哈。就这样子，就从早上一直到晚上，就不停的翻店里都是满啊，全是满的，不停的翻。赚钱吗？赚钱。我的目标不是这一个点，我准备再开20个。胡东为了儿子和弟弟胡斌争风吃醋。我儿子现在每次一拿起电话，小爸爸呢？小爸爸最近没有给我打电话。说胡斌呢？对。你把这平板电脑回去要怎么处理？他说我要把设个密码。我说好。我说那你设什么？想了半天，他说我设生日往后一天，这样的话谁都不知道。我说为什么你要往后一天？他说如果我拿回去了，我爸妈如果一猜就猜我生日，但是往后一天万万不会想到。颁奖现场小鬼当家，童言无忌让胡东尴尬不已。那我还想问一下胡东叔叔，又变叔叔了。没关系，到了胡东就叔叔，到了胡斌就哥哥。关注本期超级访问，关注新兄热弟胡东、胡斌。你们俩有多久没掰手腕了？好久，好久没。好久了，十年。哎，好，五、四、三，我手机怎么回事？三，二、一，加油！加油！加油！你让他长一点。没事，你让让他。重来啊！五、四、三、二、一，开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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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1，最后一句很关键。右手啊！五、四、三、二、一，开始！加油！加油！哎呦！来试一下，来，我受伤了。哪个没受伤？我两个。来，你留下，你跟他来，刘杰一。你跟戴军掰，行吗？我手受伤了。欺负小孩，来，我来，过来。谢谢大家，没看到，来，五、四、三、二、一。好。还戳我脑袋了！来来，点评一下，点评一下吧啊！哎呦，他真有劲儿！来，你们俩觉得魅力熊男奖给谁？我觉得两位哥哥都可以评上，因为这两位哥哥都长得挺帅的，然后都挺那个合适当那个这个奖的得主。抛开熟男，抛开魅力，更帅谁更帅？没有。你们不是他喜欢的类型。你欺负人家，人家说没有，就没有哪个更帅，对不对？这意思。好，来，那我们就同时给两个人一块颁奖吧，好不好？魅力熊男奖授予胡东、胡斌兄弟。快，来，你们俩的，好，谢谢。谢谢啊。目前打成平手，和下面这个奖是经商有道奖。来，我们看一下理由啊。胡东的候选理由是，学当厨师，江浙川菜样样拿手，投资开饭店，生意红火。哇！胡斌是儿时勤工俭学卖冰棍，长大后当制片人拍片不赔钱。哇，听起来都是反话。真的吗？开饭店是当时的第一年。相对赚了一些，第二年也赚了一些，但后来三年我们发现赚的最多的是我们店里的服务员和我们的经理，我们几个老板都没有赚钱。哎，因为那个地方我去过，你知道吗？啊，在上海徐家汇一个特别好的地段，一个小洋楼，环境巨好，
然后二楼、三楼，三楼还是私人越南咖啡。哎，那不跟我那餐厅似的吗？他吃过越南咖啡，好吃，好吃又好。我的厨子是从越南找的，我的服务员也是从越南找的，越南美女在门口，只不过后来人家店里把我们俩女的给挖走了。他觉得说你胡同他们给你多少钱？给你多少4000，我给你5000，走。就这样，就人后来我们发现，因为我们不在，没有办法。那你们那个坚持了多长时间就关门了？对，我们其实是一直是赚钱的，只不过后来我们觉得赚的钱不够多，还要做服务员。哎，你来了，还来吃这个啊，吃那个啊，这啊，你们在餐厅里待着吗？对，只要我们去到上海，我们一定要去这么做。还要合影是吧？啊，还完了，我们大伙就坐下来了。哎，咱们最近好像有点疯了，好是哈。我觉得他们用的东西都太贵了，而且每一样东西都是要做到极致，菜做得好吃，但他们没有考虑到你做这样的成本的东西，你怎么样可以用就是赚回来的钱和这个成本要成正比。冰冰开了家餐厅，我去吃的，挺好吃的。什么菜呀？就是把西餐和上海菜合并。然后加一点点日本菜，概念菜。那我觉得，介绍一下，我从第一天开始我就没有在餐厅里待着，因为我就觉得，投资做生意和你做演员是两码子事儿，你就得必须听专业做店的人他是怎么做这个店的。做演员的话，我得把菜弄得好看，我得你以为弄你家里呢？这是生意，也不贵，一顿也就人民币也就100-200块钱吧。真的啊，对，很便宜，但味道非常好。但是呢，我们就这样子，就从早上一直到晚上，就不停的店里就是满啊，全是满的，不停的赚钱吗？赚钱。我的目标不是这一个店，我准备开20个，所以说变成我第一个店是拿来做口碑的。那电视台他们自己就会来采访，因为他们采访是因为我开了一家好吃的店。但是呢，我顺便为这个店做一下宣传，但是跟这个店的经营我基本上不太管。胡斌讲的是成功案例，戴军，你刚才说反话。你拍片是不赔钱还是赔钱？不赔钱。当制片人不赔钱。我能发言吗？胡东有投诉。我觉得胡斌就是胡东是他。在2003年啊，2003咱拍那个戏的时候吧，制片人，你看他请的演员哈，瞿颖、孔琳、宝剑锋、倪锦阳，我全是自己人。你们来我的戏里演嘛，帮个忙嘛，价钱嘛好商量嘛，大家好，你说吧，咱不用说多少吧，反正到就差后面写友情出演，一般写友情出演的是没有钱的，咱们有钱，那哥哥你看你绝对是有钱的对吧？又能学到东西，嗯，你说他能不赚钱吗？然后那个导演杨文军这次白人哦，对了，还有他们最佳导演杨文军当时也是好朋友，也是价钱不贵吧。就是靠这样赚钱，所以他经商头脑，我承认这个。但是人家有这人缘啊，现在我们都在讲一个人创造另外一种价值和能力。今天呢，我们同样有一位 CR 来证明，经商有道，应该给他。我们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呢？李静，如果你现在要找李静，我来看看你怎么杀价，好不好？他也是制片人。这样子吧，那我今天我拍这个戏的时候，你来帮我一下，以后改明你拍，我也帮你呗。那没问题啊，那因为如果我们两个都是差不多都是这样的价钱，那么我今天你让我多少我也让你多少。那肯定是你吃亏了。你比我出两倍高啊。那我也愿意啊。这样的，我拍2天，你来这儿来我这儿做5次嘉宾，可以好不好？然后呢，我拍7天，那就5×7=35。行，来我这儿。你这么着吧，你就帮我拍，然后戴军就下岗，然后我直接顶着。算了吧，关我什么事？你们两个省钱，你们下架，没人省钱下红毯了。他们两个下架，下到我一点价值都没了。我觉得这个就不用我们来评审老师了，直接就讲给他算了。没有，还是要评。我觉得还是应该给胡斌哥哥，咬的后槽牙说的，比较有头脑，然后比较会做生意。因为我觉得也是应该颁给那个胡斌哥哥，胡东哥哥的酒店就是饭店，说白了其实就是倒闭了吧。然后胡斌哥哥呢，他的饭店还搞得特别火，特别好。谢谢谢谢。来，请两位颁奖。下一个奖来了。好，下一个奖项是最佳长辈奖。胡东的候选理由是为讨好儿子带他去三里屯，为了儿子和弟弟胡斌争风吃醋。胡斌的获奖理由是侄子叫我小爸爸。
为了侄子买平板电脑深夜去排队。哎呦，听起来都很应该得奖啊。因为我认为在北京的话，比较文化的一条街叫三里屯，从你来到北京就一直在那儿待着，所以你很有文化。当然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其实我一直致力于我孩子的文化教育啊，比方我带他去看电影。因为我小时候，我们两兄弟，我父母没有带我们看过电影，我知道电影可以带给他很多美好的东西，现在想象力，对，那想象力啊，那么包括狮子王，他的台词都能从头到尾背下来，就是他很喜欢这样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我刚才有长辈讲的话应该的，但是万万没料到的是我儿子现在每次一拿起电话，小爸爸呢？小爸爸最近没有给我打电话，做护兵呢？对，其实我觉得首先我觉得他对我讲话就不像是跟他讲话一样，跟我讲话就像跟朋友讲话一样。然后呢这个小是我让他加上去的，因为他一直叫我爸爸爸爸爸爸的。然后呢我呢就比较宠他，说句实话，就是经常会带他出去吃肯德基，但他一定要去吃肯德基，他不愿意在家吃的，一定要去店里吃。我就面对面坐着，因为很多人，我戴着帽子就坐在那边看他吃。平板电脑的事情呢是这样的，因为我是觉得他特别看我玩那个平板电脑，他特别想要。那过年的时候给压岁钱，我想说给了压岁钱以后，大人都把压岁钱拿走了，小孩结果就基本上没有。太了解互动了。所以呢，于是乎我就给压岁钱的同时，我就再给他买了一个平板电脑。然后呢，我说你把这平板电脑回去要怎么处理？他说我要把设个密码。我说好。我说那你就设自己生日，他说我不设自己生日。我说那你设什么？想了半天，他说我设生日往后一天，这样的话谁都不知道。真聪明这孩子。我说为什么要往后一天？他说如果我拿回去了，我爸妈如果一猜就猜我生日，但是往后一天万万不会想到。但是这件事情吧，他那个犯在错在哪里呢？因为我本来答应孩子是他这次考试的成绩要比上一学期要好，我才奖励给他的一个平板电脑。但是他考的成绩总分差了3分，所以我还一再强调，我说冰冰你这是因为他特别宠他，我说你不能给他这个平板电脑。对，我就比较的确比较宠小孩。那我们这样的，我们这个有点胜负难分，我们请小朋友再补充几个问题好不好？哪位先提问？我想问问胡东叔叔，您给你们家孩子报了多少课外班？他学过的多了，因为我孩子他跟我小时候一样想的特别多，他报过武术班，报过英语班，报过吹口琴的班，他们那边有个吹口琴的班，但是他每一个班都没有坚持很长时间。但他现在能拿得出来秀的有什么？他吹口琴，拉丁舞也跳的，拉丁舞，然后舞蹈班，还有拉丁舞蹈和口琴。你报了哪几个班？我报了英语班，中国舞班啊，中国古筝，古筝啊，口才、啊、作文，这些都是你喜欢的吗？有的是我妈有的报，对吧？所以现在小孩都是爸妈给他报一堆班，然后多多就跟我说我上不完的课，哎，他自己要的。好，还有问题吗？来，我想问一下那个胡斌哥哥，您觉得什么家庭情况？继续。我想问一下胡斌哥哥，您觉得胡东哥哥对他的儿子怎么样？有没有一些像骂他儿子，然后虐待他儿子之类的？那绝对不会。有一次那个他儿子在很多人的桌面上，他拿那个筷子老是就是乱叫，然后我哥说你把筷子放下，他没听，第二次没听，第三次我哥哥不出声，抱着他就走，我以为去打去了，然后他们两个啊叫就跑出去，然后呢到隔壁的房间去了，然后两个人在那边待了20分钟左右，回来以后他就说各位叔叔阿姨对不起，然后什么什么什么就当没事儿了。但是呢在那边呢也没声，也没听到他说什么了。我跟他讲道理。哦，你没对我做错。我没有，我跟他说了20分钟的话，我跟他讲道理，今天的事情这样。对，他从来不打小孩。不用。来，还有问题吗？再来。我想问问这两位哥哥，请问你们那个在周末陪孩子玩吗？然后玩多长时间？如果有时间的话，周末就玩。但因为我们两个的工作比较有特性，因为我要给他创造一个美好的未来，
那我就得必须得去工作了。是这样，嗯，我会问他，如果我陪你玩的话，你会晚上几点睡觉？那他说你要求我几点睡觉？我说我要求你九点半。他说十点，我说九点四十五。好，定好了九点四十五了，就不能改了。然后呢，我就七点钟收工以后，我从七点钟陪他玩到九点四十五。九点四十五那一分钟，我说还有一分钟九点四十五了，他就直接回房间睡觉。那第二天我们还可以继续。如果有一天没做到，第二天我就不继续了。对，哎呦，我觉得他们俩都挺棒的，很有方法。来，最后一个问题，问一个有意思一点的。那我还想问一下胡东叔叔，又变叔叔了。没关系，当了胡东就叔叔，当了胡斌就哥哥。答应小孩的事儿，然后没有做到的，这问题真好。我以前会特别刻意的注意这些问题的发生，但是我发现最近我又开始有的时候有点敷衍他了，因为孩子他想来那个来剧组。我就会说你如果怎么怎么样就可以来，但是我有的时候我没有做到，唯一就是《鹿鼎记》我带他去了一次，因为他很想去剧组玩，基本上都是做到了吧，应该这么说吧。好，那谢谢两位。那我带那个小朋友问一个问题，会按照你的规划去规划他？他不会，绝对不会，绝对不会。我们俩应该都不会，从来不会去规划他，顺其自然，顺其自然。男孩子啊，你一定要给他一个相当大的一个自由度，一个空间，让他去那个历练，历练。是他摔倒了，我绝对不扶他，绝对不扶他，从小都没有扶。我也这个性，就你摔倒了，我绝对不扶，你自己起来。他们俩都运动员出身的，对对对。那我们最后请两位评委来定一下这个奖项，最佳长辈奖应该给谁呢？我认为这两位哥哥和叔叔都挺合适的。在孩子们的心目中，结了婚了就是叔叔，没结婚的就是哥哥。那你们的结果是？两位都授予奖项。谢谢。好，来，恭喜！哇！谢谢你们两个，两位谢谢啊，谢谢。我有一个最重要的情深奖。对，亲弟情深奖。希望那是已经过去的事情，小时候的。我还希望、他还有个魅力熟男奖。这样还 PK 呢？希望回去好好珍藏我们的这个奖状，虽然不是什么大奖，但是我们的一份心意。更重要的是，我们真的是觉得，其实兄弟啊，姐妹啊。我们现在应该花时间想想小时候在一块的快乐记忆，然后互相关照。那如果大家有什么对他们留言要表达的话，也可以到我们的官网乐风网lafaso.com 的论坛去留言，而且也可以到新浪微博来跟我们留言。两位也有微博，对不对？对对对，都可以一起来互动。好，参与我们节目的观众呢，有机会获得我们乐风网提供的竞价大礼包。最后，让我们一起来说我们的超级访问成功，好吗？好。好，最后我们一起来说《风言果汁》超级访问成功，谢谢。凤凰传奇做客本期超级访问，他们的成名路上到底有着哪些趣事？我是跳舞，我们两个在做组合，还有我们会去演很多小品、舞台剧，什么都干呀、啊。对，因为我们是一个团体嘛，我们两个的名字叫 MCG 组合。八神经就是八神经组合。出镜北京参加第十一届青年歌手大奖赛，他们将会遭遇怎样的尴尬和悲伤？我们两个是代表个人通俗组第一名进去的，老师就说了一句，我就记得特别清楚，这可是现场直播啊，说全国人民都在看着呢，你们的一举一动一句话，全国的观众朋友都能看到，就这一句话，我从下午就一直哆嗦到晚上。杨卫林花结婚照独家授权发布，应该算是一个比较独家的照片。谁呀？嫁给裴永俊了吗？面对媒体，首度讲述自己和老公的爱情故事。他娶了你这个媳妇会抱怨吗？因为一年大半年的时间都在外地。哎，他不会，他很支持我，反而我回去以后我会抱怨给他。林花结婚了以后，家规很严。约法三章，老公写了一个家规，他挂墙上。我们两个中间会有什么争议？有什么觉得两个觉得不舒服的地方的话，一定是听老婆的。他就特别委托我们节目写了封信给你。好。对，来看一下好不好？这一下怎么没告我呢？更多精彩尽在本期超级。